花了1000多年的时间，福建人终于把自己泡进了一杯茶中。福建的一杯茶里藏着大闽的日月山河，藏着闽人的起居饮食，藏着每一个福建人的处世哲学。这种人与茶的关系，我愿意称之为香糯与水，闽茶六味。闽茶把开放融合藏进了滋味里。在文人墨客的眼里，福州有一种夏天是日日花城市，家家雪满天的盛景。茉莉花的香惊艳而短暂。福州的茶人把这稍纵即逝的美好通过熏制的方式留在了茉莉花茶里。花以香入茶，茶以味所香，互相开放，彼此融合。